八羊，羊呢是做的是绵羊，所以是白色的。那我们就拿一块白色的土，白色的土在桌面上把它擀薄，擀薄，擀薄的土呢稍微硬一点的可以。如果太软的话，你桌那个桌面上或者这个擀棒要擦一点那个凡士林，就比较不会粘住。那山西雕塑土它可以擀得很薄，跟一般的粘土不太一样。然后你擀好了以后把这个包起来，那你包的时候呢，超过这一个杯子的唇边，超出去，然后你手这样子用力的包起来，你可以用滚的也可以，用手的力量是比较快的，把它压一压，让它粘住。它干了以后，它就粘得很好。然后再取一块土，就是一步一步的把它包起来。一步一步的包起来，这个唇边就是跑出去一点点比较好，这样子才包得住，这个唇边才包得住，才可以包得很好。这个杯子包好了以后，把这个口这里的要把它包得很干净漂亮，这个底也是要修饰好。那你开始做羊的时候，先从它的头做起。它的头呢是包有一个25mm 的球，那拿一块土，那这个土你给它搓成圆形以后，比这个球多一些，然后捏薄，捏薄一点，然后沾一点水在这里，因为沾水的时候你这个球才有办法包得很扎实。然后搓汤圆，搓汤圆就是把粘土搓均匀，这个头搓均匀，搓均匀，搓成圆的以后呢，再搓一头尖，一头尖，这边一头尖的，那尖的是嘴巴嘛，那如果有一点裂痕，你抹一点水，那再用剪刀把它剪开，剪开以后呢，它就是嘴巴剥开来，那给它弄个鼻头好了。再来这个眼睛的部分呢，压凹。然后拿牙签插进去，这个是要把这个牙这个粘在这里，粘在这里。可是你这样子粘不住，所以需要一点点粘土。这个粘土呢，搓长，搓长，然后把这个。这个牙签包起来，那多的拿掉。那这个交接的地方呢，你要用这个竹签哦，把它压紧，才不会有空气在里面，就是压紧。然后沾一点水。它粘住，那这个头呢有一点动态，歪歪的，很好，这个很自然的一个动作。那你这个要压紧的时候，你这边要很小心的把它压住，这样子这个头才有办法粘得很好。
压紧。好，那这个头做好了。那它有四只脚，我们就准备好四粒的粘土，一样大的。那这个搓好，搓成一个椭圆形。那这个头，你知道头在哪里了，这个脚的位置就很好找，它的前脚粘住，不要粘在桌上了，要移动一下。然后拿起来把它捏尖，这样子四只脚都是这样做。这个是前脚，那要粘后脚的时候，你要先把尾巴找出来，因为尾巴是在正后方，那头正前方，尾巴正后方。它的尾巴很可爱，就是短短的，像一个小，就这样小小圆圆的。可是因为它有那个什么绵羊的毛很多啊，所以我们这个都要给它打卷卷的。哦，这个是它的尾巴。那你尾巴做好了以后，才有办法去粘它的后脚，后脚的位置就比较好找。哦，就在这里，尾巴看到了，然后再把后脚粘住，就这样子。次序要对哦，头、脚、尾巴，再后脚，这样子，这样才有办法做得很好。你次序对的时候，哦，这个没有粘住，所以压一点力量。还有，不要粘在桌上喽，要移动一下。羊角搓两个小圆球，一样大的，然后搓成水滴，然后再长水滴，再长一点的，再长一点，再长一点的，然后这样子弯曲，弯曲，好，两个都一样，看一下，搓成水滴，水滴。然后再弯曲，把它粘住，粘在哪里？这个沾水把它粘住了，靠着脸颊，靠着脸颊，可以，那弯曲了。然后拿一块土，头它的头滑，把这个就是额头上面有一块土，就是它的头滑，这样子把它粘住，盖住这个脚。粘住了以后呢，你拿那个竹签沾一点水，然后拨卷卷的，这个都是毛，它的毛长长的，那个脸不用拨，他的脸就比较光滑。搓两个小圈圈，小圆球，做他的耳朵，他的耳朵在这里，然后你拿竹签就往这个地方砸下去，砸一个洞，这边一样，就往那个脚的上面，这样这个脚也可以粘得更牢靠。沾一点水，因为为了要镜头那个嘛，照得到镜头，所以做的时候没有办法很顺手，让你们看得到这个动作。好，这个是他的耳朵，让他耳朵向上，这样翘起来比较有精神。再来做他的舌头，有一点颜色比较好看。舌头我们就做红色的，这个嘴巴把它拨开来，然后舌头就这样搓长长椭圆形的，
你要有一点尖，水滴型的也可以，然后就粘进去嘛，粘进去以后就用那个用牙签好了，牙签比较细小，就往这个嘴巴里面这样子扎进去，往下压，再往里面扎进去，这样子，那舌头也是有翘起来的，这样比较有颜色。那这个鼻头呢，一点点黑色的，沾一点水了，然后你要粘住啊，就稍微停一下下，停一下下两三秒钟，然后眼睛呢？搓两粒，你搓圆了以后再往这边这样粘住，如果有点干就沾点水，不要沾太多的水，太多的水它会滑动。哇，这眼睛太大了，这个眼睛太大了，还有水装了弄了太多了，这个眼睛弄一半就好了，小小的就好了，搓圆搓圆，再往这个地方，这样子往这个地方压黏住了。然后它的光芒呢，搓一点点白色的，用牙签，这样一点点，然后就这样扎进去，让它眼睛有神，眼神，好，就这样子。那这个它的脚爪呢，包一些黑色的，几乎每一种动物呢都是有爪，而且都是尖尖的。那这样子顺便给它有一点颜色啊，有一点造型啊，就全部都这样包起来。在它的正前方呢，我们贴了一个圣经里面的金句，那个信望爱的爱。那我这个沾的是胶水，就是我们平常的文具，不是白胶哦，是胶水粘住。然后正后方呢， 我是粘这个英文字，这是双语的英文字，粘住，让它稍微压一点点时间，让它干。